美国汽车的前提是追踪位于美国中西部小镇的虚构汽车经销商美国汽车的员工和客户的生活。该节目探讨了家庭、友谊和社区的主题，以及在不断变化的经济和技术环境中经营小型企业的挑战。该剧由贾斯汀·斯皮策 （Justin Spitzer） 创作，于2021年12月13日在 NBC 首播。美国汽车从2021年12月13日到2023年4月18日播出了2季，2022年5月续订第2季，并于2023年1月24日首播。然而，该系列在2季后于2023年6月取消，由于收视率低和收视率下降，美国汽车在2季后被取消。根据尼尔森收视率数据，第1季在18到49岁人群和120万观众中平均收视率为 0.3， 而第2季在18到49岁人群和80万观众中平均收视率为 0.2。美国汽车的主要人物如下： 1. 莎曼珊·瑞秋·布罗斯纳汉饰演。莎曼珊是本系列的主角，她是一位30岁的单亲母亲，在当地一家汽车修理厂担任机械师。2. 丹尼·克里斯蒂亚·曼托普洛斯饰演。丹尼是萨曼莎的老板，也是他工作的汽车修理厂的老板。他是一位离婚的2个孩子的父亲，正在努力与孩子们重新建立联系。美国汽车在评论家和观众中的反应好坏参半。在评论区和网站烂番茄上，根据25条评论，美国汽车第1季的支持率为 58%， 平均评分为 5.9 除以10。该网站的关键共识是，美国汽车第1季对于一个有着独特前提的节目来说是一个充满希望的开始，但它很难在拥挤的情境喜剧中找到立足之地。